会细雨楼，那你能去哪儿啊？离开京城，你自己心气有多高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这除了京城，哪儿还能容得下你的志向啊？可在金风细雨楼也实现不了我的志向啊。大白菜昨天晚上又没回来啊？嗯，已经三天了，婆婆那儿也没去，也不知道在哪儿过的夜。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，我们出去找找吧。这京城能落脚的地方，要么就是客栈，要么就是酒楼。我们一家一家找，总能找到的。嗯。哎，正好有事找你们。怎么了，龙兄？你二哥最近一直在我酒馆里喝酒，总这么下去啊，也不是办法。你们俩赶紧去劝劝他吧。多谢龙主事。多谢龙主事。走吧。走。大白菜，你还好吗？没什么不好的。你这几天住在哪儿，睡得好不好，我们都不知道。你说这能不担心吗？不过几天没回愁石斋而已，有什么可担心的？我知道，我师兄很轴，你也是。两个很轴的人在一起肯定会吵架，可是吵完了也该过了呀。你们可是兄弟。小石头，你快劝劝他呀。温柔，你别劝了。让大白把心里话说出来吧。我的心里话就是，我不会回金风细雨楼了。什么？你不回细雨楼？那你能去哪儿啊？离开京城？你自己心气有多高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这除了京城，哪儿还能容得下你的志向啊？可在金风细雨楼也实现不了我的志向啊。这怎么不能啊？你都已经是副楼主了，你和师兄之间有什么不妥？你们俩可以商量着来啊。副楼主。我这个副楼主做什么事儿都得大哥同意，大哥认可。苏梦枕他是江湖第一人，没人敢质疑他。如果这样，我也要做江湖第一人。大白菜，我对你太失望了。你和师兄意见相左我能理解，你想做江湖第一人我也能理解，可是你不明白师兄的苦心我就不能理解了。这个世界上好听的话说得容易，但并没有什么用。师兄把你当成自己人，才会在你犯错的时候直言不讳，可你非但不理解，你还要赌气离开。你说师兄说的哪句话是错的吗？那天晚上要不是师兄及时赶到的话，你要不是他及时出现，我都会死是吧？可我告诉你，我宁愿那晚死在狄飞鹰手里，也不愿被他救下，那对我来说是种屈辱。你简直不可理喻。你爱怎么说怎么说，我无所谓。好，我该说的都说了，你爱怎么办怎么办。